停止继续伤害遇难者家属，尽快给遇难者家属和两岸同胞一个交代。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正告民进党当局，尽快公布214恶性撞船事件事实真相。在国台办刚刚结束的例行新闻发布会上，大约45分钟的时间内，发言人朱凤莲就近期的两岸热点问题足足回答了27个问题。今年是新中国成立75周年，是实现“十四五”规划目标任务的关键一年。本场发布会，记者的第一个问题就聚焦刚刚召开的2024年对台工作会议。会议强调，要进一步掌握实现祖国完全统一的战略主动。在发言人朱凤莲的回答中，新时代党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略、“9·2”共识、融合发展、打击台独、遏制外部势力、团结台湾同胞都是关键词。此外，两岸各界高度关注的214恶性撞船事件，自然成为各家媒体的争先提问的话题。214恶性撞船事件发生后，台所谓海委会主管管碧玲在回应时前后矛盾的说辞和推诿责任的做法，发言人朱凤莲给出了极为冷血、为人不耻8个字的评价，并奉劝民进党当局停止继续伤害遇难者家属，尽快给遇难者家属和两岸同胞一个交代。我们关注到，对于岛内一些政客和媒体罔顾事实、大放厥词、态度嚣张、毫无人性的做法，国台办对此表达强烈愤慨和谴责。针对大陆海警部门在金门海域开展常态化执法巡查行动，有岛内舆论称，大陆想要借此在520前对赖清德所谓施压。发言人朱凤莲就此指出，大陆海警部门的相关行动有利于维护相关海域正常秩序，保障两岸渔民生命财产安全。我们也在此呼吁台湾有关方面拿出同理心，负起该负的责任，尽快公布还原事实真相，严惩相关责任人，向大陆遇难者家属道歉，满足遇难者家属合理诉求，给遇难者家属和两岸同胞一个交代，这才是处理214恶性撞船事件的当务之急。两岸对话协商是大陆方面的一贯主张，只要民进党当局承认体现一个中国原则的9·2共识，两岸协商谈判的大门随时可以打开，否则任何对话交往都无从谈起。